今天我们来介绍芋泥芋圆牛乳的做法。芋头做的美食一直都是很受欢迎，做菜做甜点都喜欢。今天就用芋头来做到甜品芋泥芋圆牛乳，无糖低脂低卡。您需要准备以下这些食材，为了方便以后查阅，您也可以点赞收藏本视频。准备好食材，芋头和紫薯去皮，切片上锅蒸熟。蒸熟取一半后，倒入破壁机中，加入适量的牛奶，打成细腻的泥。稀米煮熟，过凉水备用。芋圆煮熟过凉水备用。杯里倒上三分之一的芋泥，边上涂抹芋泥装饰一下。稀米打底，倒入芋圆和芋头，最后放上纯牛奶。低脂无糖的牛乳，好喝不长胖。技巧：喜欢甜的，加入适量的白糖或蜂蜜。好了，就到这吧，谢谢观看，欢迎订阅关注。